I was a quick, wet boy, diving too deep for coins, all of your street light eyes, wide on my plastic toys. Then when the cops closed the fair, I cut my long baby hair and stole me. Hey, 美女，你的帽子。你的帽子，谢谢。那我帮你戴吧。好呀。接下来呢，我就给彤彤戴这顶贝雷帽哈。那以往女生呢，大部分戴的时候很容易就是平着戴，但是今天呢，我教大家一个小小的技巧，就是先戴到我们的额头，轻轻的放上去呢，拉到我们的左耳边边缘，戴一点斜一点，这样可以帮助我们很多女生修饰脸型，而且你看起来会不对称的美。传统的很多女生都希望自己脸型更加小巧一点，但是呢，今天彤彤同样的一个想法，所以呢，这个帽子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戴完之后呢，我会将我们的这个头发呢轻轻的往前放一点，大家可以记得一定要放到下面来，遮住女生的颧弓的部位。好，那另外这边呢可以做一顶打散的我们的头发，让头发更加自然。那另外一边同样的道理，可以偷偷的拿一点出来。经过这样打造完之后呢，我们的彤彤脸型变小，而且立马变女神。